啊，厉害了，曼青哦，曼青。爸爸是赛车手，真的，对，真的，就是听到大家都是计程车司机，我爸是计程车司机当中顶尖的终极杀阵，真的有报过新闻的，对，赛车手会加喝的对啦，嘿，赛车教练，赛车教练，有教练的，来，我爸这么厉害，介绍一下自己，阿里赛车赛好车，其实。年轻的时候啦，也没有学到什么技术，所以开计程车，开到现在大概快五十年了，10年不容易呢。所以就是平常在开车，所以就喜欢飙车。啊，查甫囝，喜欢玩车。查甫囝在演艺圈内底，你有甲鼓励这个无？有，他继续加油，继续加油。没有，他平常不是这样，第一次很少上节目，有点紧张。我没啦，那真的，他这里嘛，大家嘛就像家人一样。哎呦。歌名叫做都会唱，可是歌名是什么？好，来看答案，看答案，一二三，红丝就是我的爱，来歌词来，嗯，愿意青春红吹回来，青春红吹回去爱你，有啥人肯了解我的心，肯了解我的梦爱你，小严，你不爱我，我受。谁人知痛苦吞腹内？哎，好熟哦！就简单嘞啦，台语。你念一念，时间有到。OK， 来，请亮弹。痛苦吞不来。好，来，伤心来来来来，好，第一页哈，这赛车手爸爸来 solo 一下，跟女儿一起合唱，可以，胸前就亮，可以。请教好听，这件代志我一定要问你，我不会问别人。你们，我才跟你早间做会不？你还要跌倒？你还要跌倒？十五圈朝你趴趴国脚，你要跌倒？送易摔的，送易摔。哎，你有付门票吗？哎，抓到了。啊，你以为你坐比较近，你就想跟女儿在一起啊？哎，那容易。想得美。啊，爸爸，请下这一下。老爸失恋在听的歌，好。老爸以前有失恋过吗？老实讲，没有。哦，所以哦，失恋在听的歌，出题。歌词打论题。不，他烫你的垃圾，应该不难。不难。好，爸爸回答来，表现一下。
爱情酿的酒。给歌词来，因为他烫不了你的舌，也烧不了你的头发。别考虑这么多，哦，他烫不了你的舌，也烧不了你的头水吧。不要回头。卷地一念侥幸回城后，你看这运气嘛，运气运气。然后我两个字一段弯，望着大河弯弯弯，男人的心终于敢放胆。变老以后嬉皮笑脸面对，各位你没有老，人生的难，你是一只有智慧的老鹰。也许我们从未成熟，还没能晓得就快要老了，尽管心里活着的还是一只老鹰，年轻人就该振翅高飞。是的，只要注意不要掉下老鹰毛啊。振翅高飞难免会有几根，难免会有几根。哎，歌名山丘。哇，把自己